恒丰美酒，情系万家。本节目由恒丰酒行赞助播出。个人秀、专业秀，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一起秀。本节目由中国红超市幸福楼大酒楼相接名表珠宝店、华信金属、中华橱柜、朱氏建材、恒丰酒行、Bad Shoes 法国鞋业、安达乙国际物流、环亚旅游、尼加拉酒行、万兴食品、A 克拉贸易公司以及巴黎爱美丽珠宝联合赞助播出。弹拨乐器组合弦外之音，4位老师联手演奏，弦里弦外的精湛，都将是中国民族器乐的高山流水之音。
四位老师好我刚才的演奏非常精彩然后我看到4种不同的乐器。那么开场我们先让各位老师分别介绍一下自己，同时给观众朋友们讲一下这各自乐器它最大的特点在哪里。您好，我的名字是王雅萍，我弹的乐器叫做扬琴。在扬琴这个乐器，在中国的这个乐器里面，它其实扮演一个像西乐钢琴的一个角色。那这个乐器它其实是明末清初的时候传到中国，有144条弦，所以在音乐的演奏上，它的声音非常的圆润，它很适合就是用在像弹拨乐的一些领奏或是一些伴奏，都是很好的一个乐器。对，我之前采访过一位扬琴老师说，在演奏的时候，扬琴总是占着 C 位的，是吧？对，扬就在第2位老师。我的乐器叫做阮，我的名字叫做刘明阳。我的这个乐器呢是一个中国非常非常古老的一个乐器，它起源于秦代，然后古代的时候名字叫做汉琵琶。其实，在昭君出塞的时候弹的乐器是我的这个乐器，而并非是咱现在理解的琵琶。然后，我的这个乐器有4根弦，它的声音跟吉他特别的相像。然后在乐队当中，主要扮演的是一个中音区的一个角色。因为在民乐当中，中音的这个乐器其实并不是很多，所以说阮这个乐器现在在当代是越来越重要的，很多乐团也是大量需要阮的人才。我的乐器也可以做独奏，它的声音就是比较有包容性。这个名字刚才说到名字问题，说它改过名字嘛，以前叫做汉琵琶，然后现在叫做阮，是因为在竹林七贤的时候，有个非常有名的大家叫做阮籍，他非常擅长于弹这个乐器，所以说在唐代的时候，人们就把它改到这个名字了，叫做阮。老师。您好，我叫安然，现在是中国文化中心巴黎中国文化中心的古筝老师。当然，古筝的乐器，我想大家基本上都认识了啊，因为弹的人越来越多了。也是一个比较古老的乐器，在先秦的时候，我们已经能找到一些文献诗歌表现古筝的。它最大的特点是5声音阶，就是我们在一个音阶里边只有哆、来、咪、嗦、拉这5个音，所以呢，可能对于转调啊或者一些和声啊，不像别的乐器那么容易。但是呢，也因此呢，它体现的是一种中国的文化的和谐。因为发和西呢，在音乐中它会形成小2度的关系，它避免了小2度的关系，所以我们古筝随便一拨的话，它就听起来非常和谐，这是它最大的特点，这是我个人认为的哈。谢谢。老师好，我叫陈小野，然后我弹的乐器叫做琵琶。刚才刘明阳老师提过，原来的就是他的阮有叫汉琵琶，有叫秦琵琶。其实呢，我觉得我的乐器非常有劲。其实我的乐器目前的琵琶它是个混血儿，在中国以前只要是弹拨乐器，一律都称为琵琶，包括今天的乐琴、柳琴、阮、琵琶。但是非常有幸，我的这个琵琶呢，最终占了这个名字叫琵琶。但是我现在这个琵琶呢，它是梨形的，是曲径的这种琵琶，它其实是在大概汉代的时候从西域传过来的。但是呢，到一直流传到现在。琵琶最大的特点呢，因为很多人称它为弹拨乐之王，然后也有很多人说琵琶是琵琶精。这个其实不是什么妖怪的问题，只是琵琶是真的是一个成精的乐器，因为琵琶是个非常难的乐器，而且是个表现力非常非常丰富的乐器。那么作为这个中国的这个民族乐器哈，咱们这个很多演出，很多这个观众听众啊，都是这个西方人或者说法国人吧，他们是怎么评价看待咱们的这个民族乐器、民族音乐的呢？法国在这边就是其实法国的听众他们对于音乐的素养其实是还蛮广的，因为在法国不只是民乐器，然后日本或是印度各个国家的乐器，其实法国人他们都略懂一些。那对于就是中国的音乐来说的话，法国人他们对于这个音乐的想象反而是比较倾向于一种颜色，一种很特殊的音色的这种颜色。所以其实法国人如果您跟他讲说这个音乐的就中国音乐，他第一个想到的是
乐器的那个音色的那种声音，还有五声音阶这两个东西。然后他们能够辨识比如说他们听到的音乐是中国的音乐还是日本的音乐，但是都在一些比较简单的音乐上面。那这几年其实中国的音乐真的是突飞猛进，有很多很新的东西。那这一块其实法国这边目前还没有接收到，那我们真的是尝试着要把更多很棒的一些中国音乐带给这边的法国人。然后这个4位老师一起走在一起4年了，说长不长，说短不短。那么接下去肯定还会有更长时间的、更好的相互之间的合作。那么对于将来没有哪些期待呢？对于将来有哪些期待？其实我们这个组合刚开始最初成立的时候，有一个最大的也算比较重要的一个初衷，就是说我们想主要的去演奏和推广一些中国本土的比较高雅的一种，或者是就是比较中国化的音乐。对未来来说，第一个要做就是以我们的专业来把中国音乐继承好、发扬好。第二就是用自己所学对的，用自己所学，这也是我们的一个使命。我们毕竟是学中国音乐学了这么多年，也是科班出身的，所以我们首先要把它继承好，然后传播。第二就是怎么去发展，跟那个环境去结合。一个继承和发展，希望能有更多的这个知音，对，更多的知音，外国人也对。好。行，好，那最后我请4位老师一起为我们这个弦外之音说一句比较有宣言性的话，献给这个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好的，好。高山流水，弦外之音。Hello， 大家好，我叫小虎。是 Moshooting Studio 和巴黎风舞团创作人、创始人。我是一个不会做饭的手残党，但是有了万星沙茶，手残党也可以做出很好吃的美味。